爸妈留下了2套房，一个学区房，一个老破小。小七的姐姐竟选了老破小，把市中心的学区房让给我。我以为我赚大了，可我突然听见一个声音：别傻乐了，你姐选的那可是安全区。我选郊区的老房子。姐姐这话一出口，我整个人都懵了。要知道，爸妈意外去世后留下2套房，一套是几十年前的老房子，位置偏，价格低；另一套在市中心学区房，地段好，配套全，价格贵。从小到大，我姐就是那种精打细算、爱占便宜、买东西要货比三家的性子，怎么可能主动放弃更值钱的房子？姐，你想清楚了吗？想清楚了，你签不签？别在这儿磨磨唧唧浪费时间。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走过去签了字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脑子里突然冒出一个声音：别以为真占了便宜，你姐选的可是安全区，等过几天你热晕了，谁给我开罐罐？我手一抖，名字都签歪了，姐姐却高兴地抢过签好的文件，转身就走。我呆呆地站在那儿。这里除了我和姐姐，只剩下我的猫元宝。我看过去，元宝懒洋洋打了个哈欠，发出一声娇气的喵叫。看来真是最近压力太大，都出现幻听了。谁知脑海中又传来一个声音：知不知道什么叫心意相通？本喵与你相伴多时，你自然能感知本喵的情绪。你快去看看你姐那边什么情况。我心神俱震，但还是掏出手机打开姐姐的朋友圈。几分钟前，她刚发了条动态，一张她和那套老房子的合照，配文：住得好，住得差有什么关系？过几天都得羡慕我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过几天会怎样？前世的3天后会出现极端酷热，你和本喵就是这么玩完的。怎么可能？虽然最近天气确实反常，今天已经到42度了，可也不至于那么严重吧？如果像元宝说的有危险，那气温恐怕会到60度以上，我必须马上准备。我突然想起了乡下的老宅，那是奶奶留给爸爸的老房子，那地方偏僻得很。几十年前为了防空袭，家家户户都挖了地窖，我家那个特别大，足足有60平方米，深度超过5米。我立马开始盘点资源，工作这些年攒下的存款大概100万，房子暂时不能动，卖房的话，我姐肯定会起疑。我抓起车钥匙，抱起元宝的猫包就往外冲，开车直奔城郊的大型批发市场。我直接找到负责人订货，说自己家在乡下，新开了小超市，需要大量干货。我想的是，既然是高温，新鲜蔬菜水果肯定放不住，而耐储存的罐头和肉干才是首要目标。牛肉干、鸡肉干，各种肉脯先来100箱，肉罐头也来100箱，然后又去买了压缩饼干、自热米饭，各种调料也买了一堆，吃的解决了，就剩重要的水。我跑了3家店，几乎把所有现成的桶装水都给买了下来，花出去50多万。我租了3辆厢式货车，让师傅分批分次把货车开到村口，然后由我自己一趟趟用爸妈留下的小轿车转运进老宅。老家离市里不算太远，开车大概1个小时能到。就这样，我一个人在城市和乡下之间来回跑，吃的喝的准备完了就是生活用品。我又租了货车直奔日用品区，牙膏、牙刷、香皂、手纸、内衣裤、湿巾、毛巾、床垫、薄被。最后一车我买了太阳能板和蓄电池，为了以防万一，我又买了很多充电式台灯、手电和充电宝。3天3夜，我总共睡了不到10个小时，但总算准备完了。我瘫坐在地窖门口，仰头看着夜空。今晚的星星特别亮，可突然手机震了一下，是我姐发来的消息。可点开看到的内容让我气笑了。我亲爱的妹妹，住进市中心的大平层，爽不爽啊？从小你就比我讨爸妈喜欢，什么好的都给你，这次也一样。你以为你占了大便宜吧？我告诉你，明天你就知道了。到时候你别跪下来求我。我盯着屏幕，嘴角扯出一个冷笑。他以为我还蒙在鼓里，忍不住要炫耀一番，可他不知道，我不仅早就知道了真相，还找到了比他更安全的地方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开始打字。姐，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不过新家确实挺不错的，视野特别好，谢谢姐姐谦让。我还特意配了一张之前拍的城市夜景，故意发到了朋友圈，配文新家视野无敌，爱了爱了。几秒钟后，我姐发来一连串愤怒的表情包。我关掉手机，躺在摇椅上，任由晚风吹过脸颊。第2天中午，室外气温突然飙升，人快关门。想把本喵热成猫干吗？我一个机灵，赶紧关上厚重的地窖门，只留一条通风缝，热浪瞬间被隔绝在外。地窖里信号不好，我走到靠近门口的位置，瘫坐下来，拿出手机刷新消息。近日发布红色高温预警，预计未来几天温度持续上升，请市民做好防范，尽量避免阳光直射。可就在这时候，朋友圈里几张照片让我愣住了。照片里，我姐叶一和姐夫正悠闲地在小区散步，脸上甚至还带着笑容。这么热的天，他们居然还在外面晃悠，不要命啊！现在是极端高温，哪来的什么安全区？我立马在网上搜索花园小区，很快刷到一篇帖子，标题耸动：高温天灾下，花园小区竟成庇护净土。帖子的配图是花园小区的航拍全景，我放大图片，心脏猛地一沉。小区正中央矗立着一座足有10几层楼高的巨型冷却塔，塔身布满密集的通风管道，此刻正轰隆隆地向外喷射着白色的冷气。小区四周还被一圈厚厚的隔热玻璃幕墙围得严严实实，活像一个巨大的恒温箱。靠，他居然早就知道这小区有独立制冷系统！我忍不住骂出声，手指划过屏幕，帖子里的内容更是让我脊背发凉。楼主是花园小区的业主 ，ID 叫花园守护者007。据他爆料，这小区是当年开发商为了打造末日级高端住宅，特意斥资3000万安装了一套独立于市政电网的太阳能驱动溴化锂制冷系统。这套系统不仅能抵御极端高温，内部还储备了够整个小区用半年的饮用水和应急物资。更离谱的是，小区地基深处打了6口100米深井，抽取地下水辅助降温，就算外面天塌下来，小区里也能保持25摄氏度的恒温，堪称现实版诺亚方舟。难怪他宁愿要老破小，
原来这根本不是什么老破小，是藏着金窝的安全堡垒啊！元宝的声音在我脑海里响起，带着几分幸灾乐祸。看来你姐早就摸清了这房子的底细，连开发商的隐藏宣传册都翻出来了，等着看你笑话呢。我咬了咬牙，指尖因为用力而泛白，想起签协议时叶依那副催命似的样子，恐怕就是怕我多问一句，怕我发现花园小区门口那不起眼的冷却塔维护中心牌子。可转念一想，我又松了口气。虽然它的安全区条件优越，但毕竟是在市中心，容积率高达 3.5， 上千号人挤在那巴掌大的地方，资源有限，一旦发生点什么事，肯定乱成一锅粥。而我这乡下老宅的地窖虽然简陋，却胜在隐蔽，独门独院，而且我囤的物资足够我和元宝撑上好几年，谁笑到最后还不一定呢。别担心，本喵觉得还是咱们这儿好。元宝跳到我腿上，用脑袋蹭了蹭我的手，粉色的肉垫按在我的手腕上。那小区里人那么多，万一有人得了热射病，或者系统出了点小故障，哭都没地方哭，哪有咱们这儿清静，还有本喵陪你。我摸了摸元宝的头，他的毛发在昏黄的灯光下泛着暖融融的光，心里渐渐平静下来。事已至此，再多的后悔也没用，当务之急是守好自己的1亩3分地。我起身走到地窖深处，开始做最后的检查。3天3夜的疯狂采购，让这个原本空旷的60平方米地窖变成了一座小型堡垒。我按照功能分区，用从批发市场淘来的防水隔板和不锈钢货架，把地窖划分为了4个区域。左侧 A 区食物储备区，码得整整齐齐的牛肉干、鸡肉干和各种肉脯堆了整整2面墙。100箱肉罐头按照保质期远近被我贴上了红色和绿色的标签。中间 B 区水源与生活区，几十桶50升装的纯净水和20箱瓶装水被我放在最阴凉的角落。为了防止漏水，我在桶底铺了一层塑料布。旁边是生活用品区，牙膏、牙刷、香皂按打囤，手纸和湿巾堆成了小山。几十套纯棉内衣裤和速干衣被我装进了真空压缩袋，节省了大量空间。右侧 C 区能源与工具区，3块2000瓦的太阳能板被我拆了包装，靠在墙角，明天一早就要搬到屋顶固定。5个大容量蓄电池和1个逆变器连接完毕，旁边是各种充电设备，10个充电宝，5盏充电式台灯，3把强光手电，还有一个便携式发电机，以防太阳能板出故障。我还买了2把消防斧，1把工兵铲和几卷粗麻绳，甚至备了10桶防水涂料，万一地窖顶部有裂缝，还能及时修补。角落地区休息与医疗区，一张1.8米的行军床靠墙放着，上面铺着冰丝凉席和薄被，旁边是一个小茶几，上面放着我的笔记本电脑和几本关于野外生存的书籍。医疗箱里塞满了藿香正气水、退烧药、消炎药、创可贴、碘伏，甚至还有几支强心针和一套简易的吸氧设备，这些都是我托关系从药店买来的。布局还不错，就是缺了点娱乐设施。元宝巡视了一圈，用爪子扒拉了一下我的笔记本电脑，屏幕亮了一下，显示着下载到一半的猫和老鼠全集。本喵以后的猫生可不能只有吃和睡，得给我找点高清的逗猫视频，还有那个激光笔要多备几节电池。我被他逗笑了，弯腰把他抱起来，掂了掂分量，放心，早就给你准备好了。就在这时，手机突然响了，是花园小区的物业小张打来的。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接了起来。叶小七女士吗？我是物业小张啊。电话那头传来一个焦急的声音，背景里还有嘈杂的争吵声。您赶紧回来看看吧，您家那套学区房的空调外机被晒化了，窗户玻璃也因为热胀冷缩裂了个大口子。楼下邻居说您家里的热气都飘到他们家了。还有，现在外面温度已经突破50度了，市政电网正在限电，您那边要是没人，可得注意防火啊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虽然早就知道市中心的房子会受高温影响，但没想到会这么严重。我知道了，谢谢张叔，我现在在外地，暂时过不去，麻烦您帮我留意一下。哎，你自己注意安全啊。张叔叹了口气，声音突然压低了。对了，刚才你姐叶一女士也给我打电话了，问你有没有联系过我们，她还特意交代，要是你联系我们，就让我们跟你说，要是撑不住，就去花园小区找她。她跟开发商打过招呼了，说你是她妹妹，能通融让你进去。不用了，我挺好的。我冷冷地打断了她，语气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嘲讽。叶一这时候打电话给物业，无非是想确认我是不是真的陷入了困境，是不是正躲在那个没有空调、玻璃开裂的学区房里烤火，等着看我主动低头求他。挂了电话，我顺手把手机调到了飞行模式，眼不见心不烦，躺在行军床上，看着地窖里昏黄的灯光，前世的记忆突然像潮水一样涌了上来。那也是一个酷热的夏天，温度一天比一天高。我和元宝躲在市中心的学区房里，空调坏了，风扇转出来的都是热风。我想去找叶依依，却发现花园小区已经被层层封锁，门口站着保安，手里拿着警棍，只许出不许进。我隔着玻璃幕墙看到叶一和姐夫坐在小区的凉亭里，喝着冰镇饮料，看着外面狼狈的人群，脸上带着冷漠的笑容。后来水和电都断了，我抱着元宝想去找水喝，却在楼道里热得晕倒了。迷迷糊糊中，我感觉元宝用舌头舔着我的脸，发出凄厉的叫声，然后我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别想了，过去的事已经过去了。元宝似乎察觉到了我的情绪变化，跳上行军床，蜷缩在我的身边，用他的小脑袋蹭着我的脸颊。这一世有本喵保护你，还有这么多好吃的，肯定能活下来。而且本喵看着叶依依，就算进了安全区，也未必能过得安稳。我抱紧元宝，感受着他柔软的毛发和温热的体温，心里渐渐平静下来。是啊，前世已经结束了，这一世我有元宝，有充足的物资，还有一个安全的地窖，我一定能活下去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气温像坐了火箭一样飙升。第3天，官方发布的最高气温已经达到了92度，而我放在院子里的温度计显示的数字是98度。外面的世界已经变成了一片炼狱。新闻里每天都在播报各地的灾情，城市里的柏油马路被晒化，汽车轮胎站在路面上动弹不得。郊区的山林发生了特大山火，浓烟滚滚，
遮天蔽日，甚至有报道说，有人因为不小心接触了被晒烫的金属栏杆，皮肤瞬间被烫伤。市政电网早就瘫痪了，手机信号也时断时续，只有花园小区因为有独立供电系统，还能偶尔在网上看到他们的消息。不过我注意到叶一的朋友圈更新的越来越少了，最后一条停留在2天前，内容是小区里的食物开始限量供应了，每人每天只能领2个面包和1瓶水。不过还好有空调吹，比外面强多了。我心里暗喜，看来我的猜测没错。花园小区虽然储备了物资，但面对上千名业主的消耗，根本撑不了多久。而且那个所谓的全自动制冷系统，真的能一直稳定运行吗？这天下午，我正在地窖里教元宝玩激光笔，突然听到外面传来一阵急促的敲门声，咚咚咚咚咚咚。声音很大，像是用石头砸门一样，震得地窖的门都在晃动。我心里一惊，赶紧放下激光笔，拿起放在旁边的消防斧，走到地窖门口，压低声音问：“谁？”“小七，是我，开门啊，快开门！”是叶依依的声音，还有姐夫张强的声音。我愣住了，他们怎么会来这里？花园小区不是很安全吗？你怎么来了？我打开地窖门的一条缝，看到叶依和张强站在门口，两人都狼狈不堪。叶依的头发凌乱地贴在脸上，脸上满是汗水和灰尘，身上的真丝连衣裙被扯破了一个大口子，露出了里面的内衣。张强也好不到哪里去，衬衫被汗水浸透，紧紧地贴在身上，脸上还有一道明显的抓痕，眼神里充满了惊恐和疲惫。快让我们进去，外面太热了，再晚一步我们就要被烤死了。叶依一把推开我，冲进了地窖。张强也紧随其后，差点撞到我身上。地窖里28摄氏度的凉爽让两人都松了一口气。叶依依瘫坐在地上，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，胸口剧烈起伏，像是刚跑完马拉松。张强则四处张望，当他看到地窖里码得整整齐齐的物资时，眼睛都直了，嘴巴张得能塞进一个鸡蛋。没想到你这地窖还挺舒服的。叶依依缓过神来，擦了擦脸上的汗水，看着那些堆积如山的食物和水，眼神里充满了惊讶和一丝不易察觉的贪婪。哇，你囤了这么多东西啊！早知道我也不选那破小区了，还不如跟你一起躲在这地窖里。我皱了皱眉，走到他面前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，冷冷地问：花园小区不是挺好的吗？25摄氏度的恒温，还有游泳池，怎么跑我这儿来了？叶依依的脸色瞬间变得难看，眼神闪烁，支支吾吾地说：那小区的制冷系统坏了，昨天晚上突然停了，冷却塔不转了，整个小区瞬间变成了蒸笼，温度一下子飙升到了60多度。制冷系统坏了？我挑了挑眉，故作惊讶地问：不是说全自动运行，还有备用电源吗？怎么会坏？谁知道啊？叶依依叹了口气，脸上露出了一丝恐惧，好像是被人破坏了。小区里有几个业主因为物资分配不均，跟物业吵了起来，然后就有人冲进了冷却塔维护中心，把控制线路给剪断了。物业的人去修，结果被那些人打了一顿，现在都躲在办公室里不敢出来。那物资呢？我追问。物资也被抢光了。张强接过话茬，声音沙哑：超市里的东西被一抢而空，连矿泉水瓶都被抢光了。我们本来想躲在家里，但是家里太热了，玻璃幕墙虽然能隔热，但里面的热量散不出去，跟桑拿房一样，再不走我们真的要被热死了。我心里冷笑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人多的地方就有纷争，在灾难面前，人性的丑恶暴露无遗。叶依以为自己找到了一个安全堡垒，却没想到最大的危险不是高温，而是人心。那你们打算怎么办？我问，语气里听不出喜怒。叶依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地窖里的物资，脸上露出了一丝讨好的笑容，甚至还想伸手拉我的手，被我下意识地躲开了。妹妹，咱们是亲姐妹，血浓于水，你不会不管我们吧？她的声音软糯，跟以前那个尖酸刻薄的样子判若两人。你看你这地窖这么大，物资这么多，分我们一点，让我们住下来好不好？我和你姐夫都听你的，你让我们干什么都行。张强也赶紧附和道：对，小七，我们一定好好干活，绝不浪费物资。我以前是水电工，还能帮你修修太阳能板，整理整理线路。我心里犹豫了一下，虽然叶依以前对我不好，从小到大什么好东西都要跟我抢，爸妈给我的零花钱还要拿走一半，我喜欢的衣服她非要抢去穿，但毕竟是亲姐妹，我真的能眼睁睁看着她们去死吗？不行，绝对不能让他们住下来。元宝的声音突然在我脑海里响起，语气十分坚决。这女人心思歹毒，你忘了前世她是怎么对你的了？她现在就是走投无路了才来求你，等她缓过劲来，肯定会想办法霸占你的物资。还有那个张强，看着老实，其实一肚子坏水儿。你别忘了，他以前可是赌徒，欠了一屁股债。我看了一眼元宝，他正蹲在我的肩膀上，用警惕的眼神看着叶依和张强，毛发都竖了起来，活像一只炸毛的刺猬。小七，你怎么了？叶依看到我在发呆，眼神闪烁，心里有点发慌，伸手推了我一下。你倒是说话，是不是不相信我们？我可以发誓，我绝对不会抢你的东西。我回过神来，看着叶依那张写满虚伪的脸，心里有了决定。可以，你们可以住下来。听到这句话，叶依和张强都松了一口气，脸上露出了如释重负的笑容，甚至还互相击了个掌。但是我话锋一转，语气变得冰冷。这里的物资是我辛辛苦苦囤的，每一分钱都是我自己挣的，不是大风刮来的。你们要住在这里，就要遵守我的规矩。你说，我们都听。叶依赶紧点头，像小鸡啄米一样。第一，食物和水都要限量供应，每人每天只能领1份，不许多拿，不许浪费。我伸出一根手指，严肃地说。第二，你们要帮我干活。张强是水电工，负责维护太阳能板和蓄电池。叶依依，你负责打扫地窖卫生，还有做饭。第三，未经我允许，不许乱动乱看，
尤其是地窖深处的那个暗格，谁都不许靠近。我说着，指了指地窖深处那个用布帘遮住的角落，那里是我藏贵重物资和备用金的地方，还装了一个简易的报警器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叶依依赶紧答应，打扫卫生做饭我最拿手了，以前在家里不都是我做饭吗？张强也附和道。对，维护线路这点小事包在我身上，保证让太阳能板正常运行。我点了点头，指着地窖门口的一堆空水桶说：“那好，现在就开始干活。”院子里有一口压水井，虽然水有点热，但沉淀一下还能喝。你们的第一个任务就是把这20个水桶都装满。叶依依和张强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。张强颤抖着说：“外面温度快有100度了，出去打水，这不是去送死吗？那你们就别喝水了。”我冷冷地说，语气没有一丝商量的余地，要么出去打水，要么在这里等死，你们自己选，反正我和元宝的水已经够了。我说着，转身走到食物区，拿出一瓶矿泉水，当着他们的面拧开盖子，喝了一口，还故意发出咕咚咕咚的声音。叶依看着我，眼神里充满了不敢置信和愤怒。她没想到，以前那个对她言听计从的妹妹，现在居然变得这么冷漠。叶小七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们？我们是你姐姐和姐夫啊，你就这么狠心？我怎么对你们了？我反问，积压在心里多年的委屈和愤怒，在这一刻爆发了出来。当初分房子的时候，你怎么没想过我是你妹妹？你明知道花园小区是安全区，却故意骗我，让我选那个根本没法住人的学区房。当初你在朋友圈炫耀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我可能正在高温里挣扎？现在走投无路了，想起我是你妹妹了。晚了，我的声音不大，但每一个字都像一把锤子，狠狠砸在叶依的心上。她低下头，肩膀颤抖着，眼泪掉了下来，看起来楚楚可怜。但我知道，她不是在后悔，而是在害怕，在为自己的处境感到委屈。算了，我去打水。张强叹了口气。他知道跟我争论没有用，现在的我掌握着他们的生死大权。他拿起2个空水桶，转身就要往外走。等等，我叫住他，从工具区拿出2件我特意买的隔热服和2个防毒面具，穿上这个能稍微挡一点高温和紫外线。还有，这是井绳，你们小心点，别掉井里了。张强愣了一下，接过隔热服，看了我一眼，眼神里充满了复杂的情绪，有惊讶，有感激，还有一丝羞愧。谢谢。叶依依也抬起头，看着我手里的隔热服，眼泪流得更凶了。小七，对不起。我没有理他，转身走到元宝身边，抱起他，走到食物区，开始准备晚餐。元宝在我怀里，用小脑袋蹭着我的下巴，小声说：“你心软了。”毕竟是亲人。我叹了口气，声音里带着一丝疲惫。我做不到见死不救，但我也不会再像以前那样任由他欺负了。哼，早晚有你后悔的时候。元宝哼了一声，但还是用舌头舔了舔我的手，表示安慰。不过本喵会保护你的，要是他们敢耍花样，本喵就挠花他们的脸。我笑了笑，摸了摸元宝的头。我知道元宝是为了我好，他怕我被叶依依算计，但我还是希望经历过这场灾难，叶依依能改他的性子，我们还能像小时候一样好好相处。晚餐很简单，压缩饼干配牛肉罐头，还有一碗凉白开。叶依依和张强吃的狼吞虎咽，像是饿了好几天一样，连压缩饼干掉在地上的碎屑都捡起来吃了。吃完饭，叶依依主动提出要洗碗，我没有拒绝。看着她在水槽边忙碌的身影，我心里突然有点不是滋味。记忆里，小时候叶依也经常给我做饭，那时候她还很疼我，会把好吃的都留给我。只是后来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我们之间的隔阂越来越深，她变得越来越斤斤计较，越来越爱占便宜。小七，对不起。叶依洗完碗走到我身边，声音很小，带着一丝哽咽。以前是我不好，总是欺负你，抢你的东西。这次要不是你，我们可能早就死在花园小区了。我愣了一下，没想到他会主动道歉。过去的事就让他过去吧。我说，语气缓和了一些，现在最重要的是活下去，只要你们遵守规矩，我们就能和平相处。叶依依点了点头，眼泪又掉了下来。她用力地点了点头，我一定遵守规矩，再也不耍心眼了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叶依依和张强都很勤快，每天一大早，张强就会穿上隔热服出去检查太阳能板，然后打水。叶依依则负责打扫地窖卫生、做饭，甚至还会帮我整理物资。地窖里的气氛也变得融洽了许多。元宝虽然还是对他们有戒心，但也不再像以前那样，一看到他们就炸毛了，偶尔还会让叶依摸一下他的头。不过我还是没有放松警惕，每天晚上我都会去检查暗格里的物资，确认报警器没有被触动。我还特意在物资区安装了一个小型的监控摄像头，虽然只有一个角度，但也能起到一定的威慑作用。这天中午，气温稍微降了一点，只有85度。我和元宝坐在地窖门口的通风缝旁边，吹着从外面吹进来的热风，看着外面的天空。你说这场高温还要持续多久啊？我问元宝，手里拿着一根逗猫棒，逗着他玩。不知道，前世的时候，这场高温持续了1个多月呢。元宝跳起来，抓住了逗猫棒上的羽毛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的物资够吃好几个月的，不怕。就在这时，张强突然从外面跑了回来，脸色苍白，气喘吁吁地说：“小七，不好了！村口来了一群人，大概有10几个，手里拿着棍子和砍刀，看起来像是来抢东西的。”我心里一惊，赶紧站起来，走到院子门口，透过门缝往外看。果然，村口的大路上有一群人正朝着这边走来，他们衣衫褴褛，眼神凶狠，手里拿着各种武器，有棍子，有砍刀，还有的拿着锄头。糟了，是附近村子的灾民。我皱了皱眉，他们肯定是听说我们家有物资，所以来抢了。那怎么办？叶依也走了过来，
脸色吓得惨白，躲在我身后。我们要不要报警？报警？我苦笑一声，现在电话都打不通，警察哪里还管得了这些？那我们就跟他们拼了！张强拿起墙角的消防斧，眼神坚定。我以前当过兵，对付几个灾民还是没问题的。不行，他们人太多了。我摇了摇头，硬拼肯定不行，我们得想个办法。我快速思考着。眼睛突然看到了院子里的那几桶汽油，那是我为了发电机准备的备用汽油，一共有5桶，每桶20升。有了，我眼睛一亮，张强，你去把汽油倒在院子门口的地面上，然后把门锁好。叶依依，你跟我一起把地窖里的石头搬到门口，顶住门。你想干什么？叶依依疑惑地问。点火，我冷冷地说。高温天气，一点火星就能点燃汽油，我倒要看看他们谁敢冲过来。张强立刻明白了我的意思，赶紧跑去搬汽油。叶依依虽然害怕，但也不敢耽误，跟着我一起搬石头。很快，院子门口的地面上就倒满了汽油，空气中弥漫着刺鼻的汽油味。我拿着一个打火机站在门后，只要那些人敢靠近，我就立刻点火。几分钟后，那群人来到了我家院子门口，为首的是一个身材高大的男人，脸上有一道刀疤，看起来很凶。里面的人听着，快把食物和水交出来，不然我们就砸门了。刀疤脸男人喊道，手里拿着一根铁棍，用力地砸了一下院门，想要食物和水。做梦！我对着门喊，门口倒了汽油，你们再敢靠近一步，我就点火，大家同归于尽。刀疤脸男人愣了一下，低头看了看地面上的汽油，脸色变了变。他身后的人也开始骚动起来，脸上露出了恐惧的表情。别以为我们怕你！刀疤脸男人喊道，你以为点火就能吓住我们吗？我们都快饿死了，大不了一起死。那你就试试。我举起打火机，按下了开关，火苗噌的一下窜了出来。我数3声，你们再不滚，我就点火了。1、2，别！刀疤脸男人赶紧摆手，脸上露出了害怕的表情。我们走还不行吗？说完，他带着那群人灰溜溜地走了。看着他们远去的背影，我松了一口气，瘫坐在地上，手里的打火机差点掉在地上。叶依和张强也松了一口气，后背都被汗水湿透了，吓死我了。叶依说，声音还在颤抖。还好你聪明，想到了用汽油。张强看着我，眼神里充满了敬佩。我笑了笑，擦了擦脸上的汗水，都是被逼的。元宝跳到我腿上，用脑袋蹭着我的脸。本喵就知道你最棒了，不过以后要小心点，说不定还会有更多的人来抢东西。我点了点头，心里充满了担忧。这场高温灾难不仅带来了极端的天气，还摧毁了社会的秩序。在生存的压力下，人性的底线被不断突破，抢劫、暴力事件肯定会越来越多。我们这个小小的地窖，就像大海里的一叶扁舟，随时都可能被风浪打翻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果然如元宝所说，又有几波灾民来骚扰，但都被我用同样的方法吓走了。不过我也知道，这只是权宜之计，汽油总有用完的时候，我们不能一直靠这种方法防御。这天晚上，我正在地窖里整理物资，突然听到外面传来一阵奇怪的声音，呜呜，像是风声，又像是汽车的引擎声。我关掉手里的台灯，走到地窖门口，打开一条缝，仔细听着，声音是从村口传来的，越来越近，越来越清晰，是汽车的声音，而且听起来像是卡车的引擎声，是汽车的声音。张强也听到了，兴奋地跑了过来，是不是救援队来了？我心里一动，赶紧穿上隔热服，戴上防毒面具，走出了地窖。外面的温度依然很高，80多度的高温让我感觉像是在火炉里一样，隔热服里的汗水很快就把衣服湿透了。我走到院子门口，往村口望去，只见一辆军绿色的重型卡车正朝着这边驶来，车身上印着醒目的红色十字标志，还形成高温应急救援总队的字样。卡车的车灯很亮，在黑暗的夜色里像是2颗星星，真的是救援队！我激动地喊了起来，声音都在颤抖。转身跑回地窖，姐姐、姐夫，救援队来了！真的是救援队！叶依和张强也兴奋地跑了出来。我们3个人站在院子里，看着卡车缓缓驶来，眼里充满了希望的光芒。卡车在我家门口停了下来，车门打开，从里面走下来几个穿着军装的士兵，他们都戴着防毒面具，穿着厚重的隔热服，手里拿着对讲机。为首的是一个年轻的军官，他走到我面前，敬了一个标准的军礼，声音透过防毒面具传出来，有些模糊。请问是叶小七女士吗？是我。我赶紧点头，摘下了防毒面具。叶小七女士，你好，我们是星城高温应急救援队第3分队的。年轻军官说道，根据我们的卫星监测，您这里有一个设施完善的地下避难所，并且储备了大量的应急物资。我们此次前来是想请您协助我们，为附近的灾民提供一些帮助。我心里一愣，没想到救援队会这么快找到这里，而且还知道我有物资。不过我没有多想，立刻答应道，当然可以，我这里有很多物资，随时可以拿出来帮助灾民。太感谢您了，叶小七女士，您的善举将会拯救很多人的生命。年轻军官感激地说，我们的卡车里还有一些从其他地方转移过来的灾民，大概有50多人，他们都已经好几天没吃东西没喝水了，能不能先让他们到您的地窖里暂时躲避一下？可以，当然可以。我毫不犹豫地答应了，地窖里空间够大，让他们进来吧。年轻军官点了点头，立刻对着对讲机说了几句。很快，卡车的后车厢打开了，从里面走下来一群灾民，他们都狼狈不堪，有的老人已经走不动路了，被士兵搀扶着，有的孩子在哭，声音嘶哑，还有的人身上带着伤，脸色苍白。我和叶依依、张强赶紧打开院门，让他们进来。叶依依虽然以前很自私，但在这个时候也表现出了难得的善良，她主动去搀扶那些老人和孩子，把他们往地窖里带。大家别急，排好队，一个一个来。我对着灾民们喊道，里面有食物和水，大家都有份。灾民们听到有食物和水，眼睛里露出了感激的光芒，原本混乱的队伍也变得有序起来。我和张强、叶依依一起把地窖里的物资搬了出来，压缩饼干、牛肉罐头、瓶装水，
每个人都分到了一份。看到灾民们狼吞虎咽地吃着东西，喝着水，我心里充满了成就感。叶小七女士，真是太感谢您了。年轻军官走到我面前，再次敬了个礼。如果不是您，这些灾民恐怕很难活下去。您的地窖是我们在这个区域发现的最安全、物资最充足的避难所。不用谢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我笑着说，大家都是新城人，在灾难面前就应该互相帮助。年轻军官点了点头，然后表情严肃地说，叶小七女士，我们还有一个重要的消息要告诉您。我们的气象专家预测，这场极端高温天气还会持续半个月左右。不过，我们已经在北方建立了大型的地下避难所，那里温度适宜，物资充足，足够容纳几十万人。我们此次的任务就是转移灾民到北方的避难所。真的吗？我激动地问，那我们什么时候可以走？我们计划后天一早出发。年轻军官说，这2天我们还要在附近搜索更多的灾民。叶小七女士，您和您的家人也可以跟我们一起走。您的物资我们可以帮您运过去，作为救援物资的一部分。当然，我们会给您记上一笔，到了避难所会给您相应的补偿。太好了，我高兴地跳了起来。我们当然要走，谢谢您，军官同志。年轻军官笑了笑，不用谢，这是我们的职责。对了，为了安全起见，这2天就麻烦您多照顾一下这些灾民了。放心吧，我拍了拍胸脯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年轻军官走后，我把这个好消息告诉了叶依依和张强，还有地窖里的灾民们，大家都兴奋地欢呼起来。地窖里的气氛瞬间变得热烈起来，终于可以离开这个鬼地方了。叶依依激动地说，眼里含着泪水，我就知道星城不会放弃我们的。张强也笑着说，是啊，这下我们安全了。北方的地下避难所听起来就比这破地窖好。元宝跳到我怀里，用脑袋蹭着我的脸，太好了，终于可以不用再担心有人来抢东西了。接下来的2天，我和叶依依、张强一起照顾着地窖里的灾民。叶依依变得越来越勤快，每天都忙着给灾民们做饭、洗衣服，还会安慰那些因为和家人走散而哭泣的孩子。看着她忙碌的身影，我心里很欣慰。我知道他是真的变了。张强则负责帮士兵们维护车辆，还有检查地窖的安全。他以前是水电工，懂很多机械知识，士兵们都很佩服他。我则忙着统计物资，给灾民们分配食物和水，还要跟救援队的军官沟通，了解转移的具体事宜。虽然很累，但我却觉得很充实。第3天一早，天刚蒙蒙亮，救援队的卡车就停在了我家门口。我和叶依、张强收拾好了东西，我只带了一个背包，里面装着一些贵重的物品，还有元宝的猫粮和玩具。叶依依则带了一个大箱子，里面装着她的衣服和化妆品。张强背着一个登山包，里面装着他的工具。地窖里的灾民们也都收拾好了东西，排着队准备上车。我最后看了一眼这个陪伴了我们20多天的地窖，这里虽然简陋，但却见证了我们的生存，见证了叶依依的改变，也见证了人性的光辉。我心里充满了不舍，但更多的是对未来的憧憬。走吧，该出发了。叶依依拍了拍我的肩膀，笑着说。我点了点头，抱起元宝，跟着人群走上了卡车。卡车缓缓驶出了村子，我回头看了一眼乡下的老宅，看了一眼那个隐藏在院子里的地窖，心里默默说了一句再见了。卡车行驶了3天3夜，一路上我们看到了很多被高温摧毁的村庄和城市，到处都是废墟，一片狼藉，但也看到了很多救援队的车辆，看到了很多像我们一样被转移的灾民，心里又充满了希望。终于，我们到达了北方的地下避难所。避难所建在一个巨大的天然山洞里，里面灯火通明，温度适宜，只有20摄氏度左右。山洞里被划分成了一个个区域，有居住区、食物区、医疗区、娱乐区，甚至还有学校和超市，简直就像一个小型的城市。救援队的军官把我们带到了分配的房间里，房间不大，大概有20平米，里面有2张上下铺的床，一个衣柜，还有一个独立的卫生间。虽然简单，但很干净。以后这里就是你们的家了。军官笑着说，有什么需要随时可以找我们。食堂在东边，每天早上7点、中午12点、晚上6点开饭，凭分配卡领取食物。谢谢军官同志，我们异口同声地说。军官走后，叶依兴奋地在房间里转了一圈，哇，这房间比我们以前的房子还好，还有独立的卫生间，太好了。张强也笑着说，是啊，没想到灾难过后我们还能过上这么好的生活。元宝从我的怀里跳下来，在房间里转了一圈，然后跳到了下铺的床上，蜷缩起来，打了个哈欠。这里还不错，比那个地窖舒服多了。我走到窗边，看着外面的街道，心里充满了感慨。这场高温浩劫让我们失去了很多，失去了爸妈留下的房子，失去了以前的生活，但也让我们得到了很多，得到了新生，得到了亲情，也明白了生命的可贵和团结的力量。就在这时，我的手机突然响了，避难所里有信号，还接通了网络，是一个陌生号码打来的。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接了起来。请问是叶小七女士吗？电话那头传来一个温和的声音。是我。我点了点头。叶小七女士，你好，我是地下避难所的负责人李建国。我们了解到，您在灾难期间不仅自己成功生存了下来，还帮助了大量的灾民，为救援工作做出了巨大的贡献。我们想邀请您加入我们的救援物资管理团队，担任副组长，不知道您愿不愿意？我愣住了，没想到自己会得到这样的邀请。我可以吗？我没有什么管理经验。当然可以。李建国笑着说，您有丰富的物资储备和管理经验，而且心地善良，责任心强，非常适合这个职位。我们相信，在您的帮助下，我们的物资管理工作会做得更好。我看了看叶一和张强，他们都用鼓励的眼神看着我。好，我愿意。我坚定地说。太好了。李建国兴奋地说，明天早上8点，请到办公大楼3楼的物资管理部报到，我们会有人接待您。挂了电话，我激动地跳了起来，抱住了叶一和张强。我要加入救援团队了，我要当副组长了。叶一和张强都为我感到高兴，
叶依依抱着我，激动地说：“小七，你真棒，我为你感到骄傲。”元宝也跳到我怀里，用舌头舔着我的脸，本喵就知道你最棒了，以后你就是副组长了，要好好照顾本喵哦。还有，记得给本喵多领点好吃的。我笑着点了点头，心里充满了憧憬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开始了新的工作。物资管理部的工作很忙碌，每天都要统计物资、分发物资、联系供应商，还要去各个区域检查物资使用情况。虽然很累，但我却觉得很充实。因为我知道我做的事情是在帮助别人，是在为这个避难所贡献自己的力量。叶依依和张强也找到了工作。叶依依在避难所的超市里当收银员，她以前就很会算账，这份工作对她来说得心应手。张强则在避难所的维修部当维修工，负责维护避难所里的水电设施，他的技术很好，很快就得到了领导的赏识。元宝也适应了新的环境，他每天都会跟着我去上班，在我的办公室里晒太阳、睡大觉。下班的时候，他会在办公室门口等我，然后跟我一起去食堂吃饭。他还认识了很多新朋友，有几只流浪猫，还有一只金毛犬，每天都在一起玩耍，过得不亦乐乎。闲暇的时候，我会和叶依依、张强一起去超市购物，去娱乐区看电影，或者在房间里做饭。叶依依的厨艺越来越好，经常会做一些好吃的给我们吃，我们的关系越来越融洽，再也没有以前的隔阂和争吵，就像小时候一样亲密无间。我知道这场高温浩劫改变了很多人，也包括我和叶依依。它让我们明白了，在灾难面前，个人的力量是渺小的，只有团结互助才能活下去。它也让我们明白了，亲情是世界上最珍贵的东西，没有什么比家人更重要。